但是呢，因为现实生活当中很多原因会导致，其实这部电影在讲选择的问题。我们把男人的元素压到最低。当在原始社会的时候，男人最原始的暴力，所以我们所有的男演员应该全部都是跟江湖人士。然后我们的演员里面，除了我们主之外，全部都是酒店主。对，所以我们等于是在男人最原始是权力这个暴力的部分，然后女生的部分是自己的身体的部分，作为一个在职场尾声或者是做一个求生的。所以我们电影为什么叫三中分析？它其实就是因为我们叫 Lost in Forest， 就是迷失在森林里面。男生为什么会去走江湖？其实很多时候是在你的人生当中有迷失，但有人会选择走出来，比如说王子先生，他就是被我讲完了，好，那不讲了，就这样，开始讲了。干过什么事？然后他们因为需要每代人，要不然平常也不会去，但是早点去。没有去没有。你们的要求。对，因为我们需要做功课，所以我们就要求到带我们见识，然后看但他们观摩的是酒店，不是性工作者。这要先讲。你一直讲说我带你去观摩性工作，那我只观摩酒店。就是他们刚好旁边的公婆来。对，然后就直接去表演。对，然后导演其实他去了很多次，他也刚去很多次，然后就他们也唱天大的歌，所以其实有一点像是去唱 KTV 的感觉。然后最后每个小姐还付钱给你，没有，买演唱会的票，对不对？这是很特别的一个VIP体验。那我们去的是很高级，非常非常高级，而且温和。然后去主要是学说，比如说在酒店里面学倒酒，然后跟客人玩游戏，所以他们的那种就应该就是学玩骰子，然后就自己现场玩。重点是好像在剧本里面也有选说，比如说要去，然后自己在现场试试看，选一下小选自己喜欢的这样，然后放在自己考里面。然后我帮王子选了一个非常美丽的，因为王子有水色账，好像都还不错这样子。这为什么不会下成功呢？他去玩的蛮开心的，你可以问他，要不要问他一下？有人讲他去酒店的部分。当酒店经济来的很真实，然后问一下小姐的生活，然后还有那时候还要找到上大学，也告诉我。酒店应该会是怎么样的讲话方式跟生活，一些为人的态度会就像你现在这样。来，要不要我问一下兄弟，我没有几个。来，我们继续问。那关于吃这件事情，第一个首先我自己也开始要考虑。那第二个呢？不是破梗，我还没有破梗。破梗是，如果他真的要求多，要求少，就是他们跟我一样。你看这最大的，他们都会是金导演。我不要害怕大家看他就是做很多。我这次会给他不一样的头发，然后也会给他身上加一些不一样的事物，让观众看来跟以前在别的电影里面看到的康生的不一样，所以他现在开始要重训。不用吗？好，加油。
你要办洗稿吗？你要用过的。我用过的，没有，他是期待有洗澡，我没有洗稿。就是在导致他很不想要去问手艺，然后我在第一个就是从街道的系统，包括很多关于黑道的业务，然后也找了一些中医的朋友聊天吃饭，然后告诉我们这个生态，然后从电影的角色跟身边朋友的经验，慢慢的去他们身上有一些线索，然后慢慢的在变化。蛮紧张的，但是我很开心可以跟大家，所以其实蛮期待挑战的部分。可能里面会有一些对表情，对之后的麦对啊，我觉得爱丽丝她虽然像美发的店，然后最主要是跟陈浩感兴趣，但我觉得蛮好的，女生都会有一些不想要去做的事情，那怎么让她是可以真的不要在台湾。我觉得非常，其实我跟准在过程中很多情况，然后可能有3次到4次，但最后种种因素跟时间都谈不上，那这一次真的算是皆大欢喜，然后也有一些非常然后刚好那个电影也是我人生第一部电影，然后这次我觉得也是非常熟悉的每一位，就是当大家知道我要非常的现实，所以这一部电影算是来学习的。其实一直在做很多
会，基本上其实他们两个还是会对到戏，就是接纳的环境跟选材是不一样，那等于是没入从那个影响，选那等于是完全对这个比较应该讲比较色这一块比较不了解，然后他又想要防止走进来，那中间其实因为接纳等于是他要去沟通，就敬请期待。不要讲，反正就是每个都有靠上。那我可以稍微剧透一下，就是那个雪芙跟康生也有很经验一场打斗戏，打斗戏这样，对，大概就这样，大家买票都会看到，好吧？